大家好，我是奥德丽。今天我们来开箱当红圣品。在这个什么都讲究速度的速食时代，凡是能一举三得、提高效率、节省时间的，都非常受欢迎。尤其是职业妈妈们。身为一名职业妈妈，要兼顾家庭与事业，一天24小时真的不够用。如果有样产品能够让你拥有自然裸妆，让你美美的，却同时保养你的肌肤，何乐而不为，是吧？Baldora HD 智慧光感粉底乳霜是一款兼具保湿、修护、润色、隔离、美化肤色多重功效，轻松创造无瑕妆感，巴黎时装周指定使用的保养品，同时也是2020女人我最大最佳润泽乳霜第一名。98%保湿修护，18%智慧光感微粉体，清透质地宛如第二层隐形肌肤，能满足日常保养及底妆需求，保养、润色、隔离同步完成，真的太适合懒人，不对，我是说忙碌的现代女性们。你看，钻石设计的瓶盖超美的，因为瓶盖的独特设计，也因此有了粉钻瓶的名称。独特的光感智慧微粉体，随不同环境光线自动亮肤校色，时刻绽放极致完美，让你打造前所未有的无瑕美肌感。另外Baldora HA 超导时光科技面膜，运用超微米纤维转导科技，将玻尿酸保湿精华完美置入高密度凝膜纤维，制成高科技的玻尿酸凝膜，让整片面膜承载与释放精华成分的功效达到极致。用千万科技打造的面膜，有效达到舒缓、保湿、润泽、修护等功能，使肌肤紧致透亮。精华成分迅速导入肌肤，敷一片等于5瓶保湿安瓶，让30天的保湿精华浓缩在20分钟吸收。这个母亲节绝对不能错过的宠一宠自己、疼一疼妈妈们的绝好机会，就在 Baldora。记得使用优惠券结单哦！在此先祝福各位母亲，母亲节快乐，永远美丽！谢谢收看，我们下一期影片再见。